挑战玩遍所有版本的暮色森林。今天要玩的版本是 1.7.1， 这是我在 PC 游上找到的能够稳定游玩的最古老的版本。OK， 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开局进入游戏之后，发现和现在没什么太大的变化。OK， 我们先杀一只小羊助助兴，在这个版本中是没有攻击间隔的，所以说我们疯狂的走电就可以了。哇，这个版本还是没有出现，还是没有羊肉这个东西的。哦，这边的海优化的还算不太好。行，我们先来录几个树。再来做一点基础的工具啊。好的，我们该去寻找点食物了。沿路收集几个小花花，再杀2个小羊，杀几头牛。好的，食物也算有了。来，我们继续去寻找一下矿洞吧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版本的矿洞是真难找，只能再杀几个小牛了。然后我们终于找到了一个峡谷，我们先下去收集一点煤炭，收集一点铁。简单做了一个铁套之后呢，发现这边并没有路，死路，只能往上搭了。路过这儿的时候，居然听到有一个蜘蛛声，主播还以为是刷怪龙呢。哦，发现了一个蜘蛛骑士。哦，然后走着走着，终于发现矿洞了，也是终于找到了钻石。几个？2个、3个，刚好可以做个钻剑。来，当我们摆上暮色森林传送门，准备出发。来，3、2、1，丢！暮色传送门。OK， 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吧。OK， 进入暮色。诶，这个应该是德鲁伊小屋吧？里面就仅仅一个刷怪龙，有食物箱子吗？好像并没有。这个版本的德鲁伊小屋还是挺穷的。行，那主播就利用一点随机种子的知识去寻找一下大家吧。哦，也是终于找到那家了。从远处看还是非常简约的。当我们走近一点之后，发现好像更简约了。OK， 那就尝试一下打一下这个那家吧。来，出发。让我们会一会这个最古老版本的那家呢。我们追着它的尾巴砍，这个时候的尾巴好像并没有碾伤哦，打尾巴伤害还挺高的。OK， 他要撞我了。这个版本因为没有盾牌，我们也格挡不了。OK， 打一下他的头，发现打头伤害和打尾巴伤害还是一样的。行，那我们就追着尾巴打就行了。我却不是秦王绕柱呢，跟主播秦王绕柱。我去，不会吧？不会开局就要死了吧？哦，还好，也是顺利拿下。行，我们捡一下掉落物。这个版本掉落物是直接掉地上的，没有箱子。行，我们来做一个娜迦护腿，一个保护3，也是非常不错。行，这个娜迦也是太平了，我们直接去寻找一下巫妖吧。OK， 过了一会儿之后也是成功找到巫妖了。那我们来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初次进来发现和现在的巫妖差距并不算特别大，那我们就一直往上走，直接去打这个巫妖。
这版本没有攻击间隔的话，打这个小怪还是挺快的哈。我去，这个巫妖灵针起手啊 ！OK， 我们弹回去了一层，弹一下右边这个珍珠啊，这怎么还动起来了？不是，好像有一个隐身了，主播也不太懂啊，为什么有个隐身了呀？很神奇。OK， 我们再弹一层回去，那就很难受了，居然有一个隐身了。OK， 弹回去。OK， 也是成功的弹回去，我们把自己挡起来。喂，不是，这为什么打到我？我去，垫高也垫高不了，不是，只能使出这一招了吗？行，那我们就只能，哎，我去，真的，这个版本的僵尸好像也有一个特性啊，它被这个巫妖打中之后，僵尸的速度会变得很快啊，和 1.21 版本的还挺像的，只能使出这一招了，兄弟们。OK， 这巫妖也是成功进入近战状态了，那行，我们就一直疯狂的推他左键就可以了，左键他是靠近不了我们的，我们手比较长。OK， 也是成功拿下。不是，一珍珠吸血权杖，好好，有点太烂了。行，那我们就来个快速的方式，直接跳下去吧。落地水一波走。OK， 也是成功拿下。行，那我们就继续去寻找一下沼泽吧。OK， 也是成功找到沼泽了。那行，我们看一看这个版本的沼泽是什么样子的。哦，看起来好像并没有太大区别。哎，不是，这里为什么会封住啊？啊？不是，完了，只能使用出那种力量了。哇，这边的入口为什么会被封住啊？应该是卡 bug 了。行，那我们就切换回生存，继续打一只粘液虫是谁？还是非常轻松的。打一只小牛也是很轻松的。开个枪，挖个烧个龙，再开枪，再开枪。这边应该是有前梯的。OK， 也是终于找到了第二层入口。OK， 直接下去。哦，夹子哥，让我来会一会他。我不是，他这攻速快的离谱啊！我勒个都吓哭了，只能用吸血权杖先吸点血了。哇，这版本的吸血权杖也很离谱啊，吸血巨快。OK， 开了一个金苹果，也是终于找到米诺菇了。来，让我们来会一会他。OK， 也是成功击败了米诺菇啊！拿上牛头人沙拉酱，再拿上一个米诺陶战斧。好的，好的。来，顺便开箱一下。OK， 继续我们就该去打一下这个九头蛇了，因为主播没有找到那个迷宫破坏者啊，就没找了。行，那我们看看九头蛇长什么样吧。哦，这版本的九头蛇好像和新版的区别不大，但是好像有点呆呆的。
不是中间这个头一直朝下低是什么意思啊？不是，打也打不中，我真服了。啊，终于起来了。行，那我们就开打吧。哪个头落下来就打哪一个。OK， 弹一下火焰弹。对，火焰弹也是能弹的。哇，但是不得不说，这个版本的九头蛇的头很容易爆啊！打个一下，用剑打一会儿，它的头就爆了。OK， 这里是长出了好多个头。OK， 也是成功击败了九头蛇啊，还是一样获得了几个九头蛇肉牌，25个，也是挺不错的，食物也算基本的够了。